哎，刚才木童啊，看那个喵，那个大猫啊，一个大猫，的声音，就行了啊，大猫，一个大猫，一个大猫就行了啊，一个大猫，黑乎乎的，天上下来的一个天上下来的天上下来的应该是神兽啊，天上下来的神兽在那边在那边会帮忙。